今天的故事是一个三姊妹之家跟三只猛犬生活的故事。画面中，卡斯罗犬突然变得凶猛不安，不断向驯兽师扑击。驯兽师不停地用身体抵挡，试图化解这只狗的怒气。但卡斯罗犬一次次的狂冲，经过多次撞击无效后，反而更拉高狗狗的战斗欲望。今天委托人是来自韩国的一个三姊妹家庭，这家人很有爱心，收养了3只大型犬，每个人把狗看得比自己还重要。但这3只狗总是让3个主人伤透脑筋。1岁的卡斯罗整天充满活力，常常和拉布拉多一起调皮捣蛋。每当假日，男主人会带着其他2只出去玩，而2岁的金多犬却孤零零地待在2楼，常常只能一个人在家。所以最疼爱金多犬的三子有空就会带着金多出去散步。卡斯罗看到金多犬冲向自己，立刻展开了激烈的攻势，劝架阻挡的2子都扫到台风尾，众人连忙将卡斯罗犬带走，金多犬则趁机向前突进，突如其来的动作让3子摔倒，全身满是伤痕。这样的战争已经不是第一次了，这次4位饲主都被波及，满身淤青和伤痕。众人无奈地看住眼前的场面，卡斯罗犬和金多犬之间的战斗已经成为了日常。为何金多犬会变得如此激动和攻击性？卡斯罗一向是个占有欲极强的狗种，曾经因为抢夺金多犬的玩具而打了一架，咬得金多犬脖子留下深深的伤痕。从那时候，双方就结下梁子。第2次散步时，又再次发生了激烈的争斗，金多犬的眼睛附近也受到非常严重的伤势，而卡斯罗的腿和爪子也被金多犬咬伤。对于了解狗性的人来说，都知道卡斯罗和金多犬都有着各自的性格和行为特点。金多犬对主人忠诚且野心勃勃，但在社交方面却显得内向很多。卡斯罗则具有强烈的占有欲和戒备心态。曾经，这2只狗曾一度和睦相处，吃喝玩乐都在一起，甚至连睡觉也不分开。这种情况让很多养狗人士非常惊讶。如今他们却跟仇人一样，一筹莫展，只能求助于专业驯兽师的帮忙。当电视台人员进入家里时，金多犬立刻对展现出严重敌意，为了安全起见，先撤离去院子看另外2只。拉布拉多虽然温顺，但卡斯罗却不好搞定。从进入院子开始，卡斯罗就充满杀气地跳扑上来，让男主人用力拉着牵引绳。每一次卡斯罗的冲击都让男主人差点招架不住，这让主持人感到害怕。看到这情况，驯兽师要全部人撤离到安全距离。没有意识到问题严重性的大姐嬉皮笑脸在那里还在逗弄拉布拉多，驯兽师要他立刻去接手卡斯罗的牵引绳，并再三确认大子是不是有能力控制住。然而他的回答让训犬师傻眼，气得火冒三丈。作为一个经验丰富专业训犬师，他对于那些无法控制自己狗狗的人常常感到无法理解。明知道狗狗可能会有突发状况，却还不愿意放手，后果就得由狗主人自己承担。卡斯罗拉着大子走了一圈，突然直接把瘦弱的大子拖着走，幸好男朋友怕他控制不住，及时帮了一把，后果可能就在地上被狗拖住走。这时候驯兽师要主持人问一个大家都想知道的问题。驯兽师面对这一家人的问题，心情显得相当烦闷，从不关心也不解决问题，将所有责任都推给节目组。这样的狗主人真的让人无语。接着那个帅气的男人还是决定出场解决这一切问题。刚进到院子就立刻发现，原来拉布拉多也对金毛犬非常不爽到极点。见到这种情况的2子用最快的速度安慰这只怒气爆发的拉布拉多犬。驯兽师见状立即纠正这样是错误的，只会让拉布拉多更加觉得主人是在赞美他。这边的卡斯罗选手也将霸气开满，3只狗已经做好随时开打的状态。驯兽师问了一句让狗主人都沉思的问题：这一问让驯兽师感觉人的问题要先解决，人的问题解决，那训练才能事半功倍。将驯兽师对于一些不负责任的狗主人总是苦口婆心，希望能够灌输正确负责任的态度，让狗主人改变。听完驯人师的一番话，这家人点了点头，脸上也写满抱歉。驯兽师说道：如果情况下去，即便是卡斯罗，那么忠诚的狗狗也要被送走，就很难跟新的领养人建立稳定关系。因为这种狗基本上只认定原来的主人，找不到新主人的话，那最后可能就会送去安乐死。大子听到自己的爱犬会面临这种下场，整个人吓到哭了。对此驯人师表示，现在事情还没那么糟，只要照着我的方式去做，那一切还是来得及。
说完，画面又回到熟悉的院子里。卡斯罗是3只里面让驯兽师最头疼的，他深知卡斯罗的攻击性，一旦狗狗失控，那就是准备躺着送医院。首先就是最大问题的狗狗，卡斯罗先登场，连男主人都快控制不住的卡斯罗，究竟身经百战的将驯兽师会拿出什么法子驯服这只凶猛的狗儿？此刻卡斯罗已经等不及要会一会这位驯兽师。被牵引绳束缚的他更加兴奋。第一步，驯兽师让男主人将牵引绳先绑在柱子上，而刚开始没多久，卡斯罗就靠着力量挣脱自己的绳子。这一突来的状况让所有人吓死了。驯兽师反而淡定地对狗主人说：“遇到这种状况，绝对不能退缩跟转身。”就这样，驯兽师与卡斯罗双方来来回回过招300回合。眼见时机差不多，驯兽师开始拿出真正绝招。过没多久，卡斯罗就感受到驯兽师强大的力量。这是他生平第一次遇见这么强的对手。驯兽师在与卡斯罗的角逐中展现出了卓越的技能和耐心。狗狗退后表示认输，驯兽师也蹲了下来表示友好。此刻卡斯罗只想赶快远离这个男人。看到这边，现场大家都露出笑容，而最开心的莫过于驯兽师了。驯兽师也跟大家解释，当初卡斯罗冲过来的时候，为什么向男主人大声制止的原因。如果当初男主人进来干涉，那男主人将会非常危险，被狗回头反咬。将驯兽师在迅猛犬这么危险的环境之下，还能顾及周遭的人事物，做出正确反应。所有人对于将驯兽师的专业都是佩服的五体投地，就连铁汉子的主持人都感动得流下男儿泪了。驯兽师再次叮咛狗主人，要让卡斯罗能够驯服，无论碰到任何状况，让狗了解主人的规矩与没嘎。评估狗狗之后，驯兽师觉得差不多，可以开始训练进行下一步。这次训练控制狗这个项目，这次请男主人跟自己打招呼，测试狗看见陌生人的稳定度。当驯兽师靠近男主人，可以看见卡斯罗的反应，是展现非常护主的行为状态，完全没有社会性观念的一只狗。结果就是又与这个强大男人对决。他请男主人先将身体移动，降低狗狗的攻击性，然后再用膝盖逼退卡斯罗。很明显，这个方法不太有用。这时，驯兽师拿出新的看家本领，一步一步慢慢踩着牵引绳，再用男人的强大霸气震慑卡斯罗。可能是这种方式过于激烈，让狗急跳墙。一瞬间，卡斯罗的安全带被用力挣开了。可能卡西罗已经佩服眼前这个男人。挣开完，狗狗并没有任何反抗，但还是对驯兽师有尴尬感，迟迟无法亲近。这是驯兽师所接过前3大凶猛狗狗。当电视台主持人被告知要与猛犬面对面的时候，心情有如掉入地狱模式，开启了强模式，强装镇定，强颜欢笑，心里想说，我先笑脸跟狗老大拜个码头，等等应该不会给我太难看。当驯兽师将控制绳交给男主人时，卡斯罗的目光就开始飙向主持人。说时快，一瞬间，卡西罗就以迅雷不及掩耳速度扑向主持人，给了一次震撼教育，吓到主持人差点登出。目前男主人还是无法控制这只猛犬，驯兽师只能再次登场，教导狗狗正确的礼貌观念。在拉扯过程，猛犬的嘴掏掉了，只见驯兽师一样老神在在，回头跟狗主人说：“卡斯罗挣脱嘴套，并没有失控，而是跟之前完全不一样，安安静静的待在旁边。这种经验对卡斯罗从来不曾有过。卡斯罗一脸呆滞，怀疑狗生要咬还是跟男主人解释，卡西罗个性就跟他的名字一样，需要小时候就教导好，才能有机会成为一只优良守护犬。对此，驯兽师打算进行最后一步，通过5个小时的陌生人打招呼。卡斯罗一碰到有人靠近男主人，就发出阵阵低吼声。男主人依照驯兽师给的方式，反复让卡斯罗慢慢学习之下，终于可以不再对陌生人乱吼叫。看到学习效果，全部的人都开心起来。最后一关就是化解卡斯罗跟金多2只的恩怨，双方虎视眈眈。卡斯罗看了看金多犬，全身异常紧张，一动也不动，眼神甚至有些无力感。当有人拉着他往另一边走，卡西罗明显抗拒，不想离开。狗老大直接把卡斯罗强力拉离开。面对这个强势的男人，卡斯罗也不得不乖乖听话。男主人拉着金多犬慢慢走到卡斯罗面前。卡斯罗心想，等等，你们是不是想弄狗相咬？卡斯罗心里做出一个决定，这次决定让人类跌破眼镜。2只狗用眼神交流，说好不开打，直接和好。随着训练来到后期，终于来到最关键的一刻，2只凶犬再次相会。卡斯罗安静地听从驯兽师指示，而金多犬也在人类见证之下完成了那一大步。到这一刻，驯兽师终于可以放下心中3颗大石头。这次的任务可说是非常艰难。这种狗狗一般训犬师通常都会放弃，而这种任务最困难的，有时还要注意身边人的安全。驯兽师发挥大爱，一直耐心地训练狗狗。
如果不这么做，那这些狗将有可能被安乐死。在之后的日子里，节目组探访这些狗狗，狗主人训练非常成功，卡斯罗变得更有礼貌，再也没有和金多犬发生打架，两只恢复到以前那种快乐幸福的生活。在影片最后有几点必须要讲的是，每一只狗狗都是特别的，它们需要我们的爱和关注，同时也需要适当的训练和社会化。卡斯罗和金多犬的故事给了我们一个重要的提醒，不论是狗狗还是人类，心疼狗遇到了无知的主人，彼此之间的关系都需要耐心和努力来建立。让我们一起为爱护和训练我们的毛孩努力，让它们成为更好的狗狗，并与我们一同享受快乐的生活，共同创造愉快的狗狗生活。再见。